这边的四排也编好了啊，我们数一下，大家看好了，要从哪边数，别弄乱次序了啊。从这边一二三四，就是从这边对折下来这个第一行排，就是编的这个第一行开始数。大家看一下，我们右边的这个就编完了。你看编好了之后，就差不多是个 W 的形式，只是这边是编六排，这边是编六排，这边编四排，因为这个是短一点，短一点的就是编的这个鞋头的这个蝴蝶的这个尾部这个地方啊，这边是蝴蝶的这个鞋头的这个地方。来，我们右边编完了，以同样的方法，我们现在来编左边。左边我们就跟大家简单的演示一下啊，编的方法一模一样，也是两个六排，然后两个四排，就编完了啊。好，我们一开始编的这个是一行啊，一开始打斜转结的这个为一行，然后下面继续编五排，因为你们大家一定要数清楚了啊。别弄乱了排数。你看这边的是后面编的这一排，这边是一开始以红色线为轴心，然后挂四个线在上面的这个这一排啊，这个也算左边的一排，然后后面编五排，然后这个以蓝色线为轴心，编完了六排，像左边这个这边五排加上这一排六排编完了，来就换个方向编六排，来再换个方向编四排，再换个方向编四排，就是两个六排两个四排。好，再换线。好，这一排编完，然后我们继续换线。好，再换线。
还有最后一根啊，挂线，打斜转结，一根线打两次。好，我们这个第一个六排就编完了，大家看一下啊，我们从这边数，从这个地方数一二三四五六，这个第一个六排编完，然后我们换个方向，就把这样竖过来，这样再编六排啊，以这个红色线为轴心往下拉，这边再编六排，后面再编四排，就是这样编过来，然后再这样编四排，然后再这样编四排啊，就这边跟左跟这个右边，就是我们一开始编的这个右边的方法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们下面就不跟大家一起编了啊，大家就按照这个次序把后面的剩余的三组给编完。